好了，同学们，咱们接下来呢，就做题了啊。好，考点一啊，就判断什么这个方向的啊，这应该很简单啊。根据磁感线的方向，标出 N 极和 S 极，在磁体的外部，磁感线是从哪一极回到哪一极啊？从 N 极到 S 极。N 极到 S 极是不是啊？那这头肯定是什么极啊？N 极。N 极，这个呢？S 极。啊，S 极啊，那很简单，过。这个，你箭头表示磁感线的方向，磁感线是从 N 极出来回到 S 极，那说明下面是 N 极，上面是 S 极，是不是这意思啊？那磁场的方向应该就是这样，是不是？是。这应该磁场的方向啊。那刚才多说了，磁场的方向怎么找的呢？是把那个点放小磁针，等小磁针静止的时候，小磁针哪一极所指方向就是该点磁场方向来着？N 极。N 极是不是？嗯。哦，那也就是说。这个小磁针的 N 极待会得指向磁场方向，那得往哪指啊？往上。往上指是不是啊？嗯。那就悬挨了呗，是不是？悬挨啊。好，这个是考察磁场方向的啊。好，磁体的性质啊，这个第三题这个就不太好弄啊。这个是两个外形完全相同的金属棒啊，有可能是都带磁性，有可能是一个带一个不带。AB 的一端靠近 CD 的中间部分的时候，CD 被吸起来了。哦，现在还不是这个图，那就先用 AB，CD 只能把它给吸起来，是不是啊？是。哎，那是这答案你出来那个啊？你想，如果 AB 是个磁铁，AB 是个磁铁的话，那 B 应该算个磁极，是不是啊？嗯。那磁性应该很强。是。那你 CD 要不是个磁铁呢？就是个普通的一个金属块呢，是不是也吸起来了？嗯。哦，那这种可能就是啊，那就是它带磁性，它怎么样呀？不带。不带是不是啊？是。那有没有另一种可能呢？就是它不带，它带。你这种可能性有吗？有。没有。啊，如果啊，哦，如果它不带磁性，它带磁性的话。那你放的是它的中间部分，是不是啊？嗯。它中间部分磁性非常非常弱，如果正好中间的话，实际上它是没有磁性的。啊，那就这种情况也是不对的。那有没有这种情况呢？就是两个都带磁性。有没有这种情况呢？有。还有是不是啊？嗯。看来这题很容易错，这种情况也是不存在的。如果要是两个都带磁性的话呀。比如说你把 AB 放 CD 这，或者 CD 放 AB 这样的话呀，那肯定是哪种情况呢？它就是一放呀，它就是这个，比如说两个都带磁性啊，这 CD 肯定这样旋转或者这样旋转，它放不住，你知道吧？嗯。它旋转到什么程度呢？你比如说这是 N 极，这是 S 极，那肯定这它这样旋转，如果比如说如果这样是 N，这是 S 的话，那就是这样旋转，是不是啊？然后吸到一块来，是不是啊？就这样啊，它肯定旋转，它放不住。所以呢，这个题肯定是基本上就这种情况，就是 AB 怎么样呀？是个磁体，CD 呢？不是个磁体啊，就选这个就行了啊。你要不信呢，你做一下实验试试啊，做一下实验试试。这两个磁铁啊，好了。啊，那你看，看咱们刚才答案是 CD 不是磁性。啊，AB 是磁性的话，那你放正中间的话，它正中间的磁性非常非常弱。如果绝对对称的话，那就是可以容易是没有，那它吸不起来啊。所以直接答案选 A。好了，第三考点啊，也是判断，这是判断电源正负极的，是不是？嗯。好看题目啊，通电螺旋管通电的时候啊，小磁针指向如图所示。哎，这跟咱们的常规情况不一样。咱们常规情况下是 N 级的话是标黑的，是不是？是。那甭管它啊，甭管它，甭管它啊。咱标出来，咱们就认为这是 N 级了，是不是？嗯。他说这要是 N 级的话，你说这是什么级啊？S 级。哎，异名刺激它有相互吸引嘛，是不是？是。啊，这是 S，这是 N 啊。如果你要这是 N 的话，它噌就掉头跑了，是不是？嗯。排斥过去了啊。那这个大拇指得指哪呀？指 N 是不是？是。说的这样握。嗯。这样握啊。那这电流是手指是往下弯的，电流都应该是。往下是不是这样？是。这样才握嘛，对吧？嗯。那这样的话，那这电流是怎么往这来了？那说明这边什么极？负极。负极。那这边呢？正极。就标上了吗？
标出通电罗线杆的 NS 就标好了，是不是啊？和电源的正极啊，还没让你标电源负极，标还不算错啊，标好了，都很简单啊。第五个题目，实验室有一台旧的直流电源，输出端的符号不清楚了啊，无法辨别正负极。小明设计了判断电源量级的方法，在桌面上放一个小磁针，小磁针东面，哎呦，还分，那这边是东是不是？嗯。在小磁针东面放一个螺旋管，如图所示 ，B 和开关 S 号，小磁针指南那一端，那这是北，这是南。哎，这个小磁针它现在没标出哪级是 N 级，哪级是 S 级吧？嗯。那咱们再看看，你知道下面这是南 N 级还是 S 级呢？想想，地球是个大磁体，是不是？嗯。地球是个大磁体，然后地理的南极实际上是相当于什么级？北极。北极就是 N 级，是不是？嗯。这头呢，地理的北极就是地磁的南极，是不是啊？是。S 级，那这磁感线是从这样走的，是不是？是不是啊？是。磁感线是这样对吧？磁体外部是不是啊？嗯。那磁场方向大概是这个方向，是不是啊？是。磁场方向大概是这个方向。那小磁针静止的时候，北极所指的方向就是这一点磁场的方向，是不是啊？嗯。所以那我可以肯定的，上面这什么极啊？嗯。这应该是 N 是不是啊？嗯。这个呢 ？S。这是 S 是不是啊？嗯。好，先把小磁针的 NS 极给弄出来啊！大家看，小磁针指南的这一端，那就这个呗，是不是啊？嗯。向哪偏转了？向东偏转。那向东偏转就靠近它了呗。那这属于被吸引还被排斥呀？被吸引。那被吸引它应该是 S 级 N 级是不是啊？一名自己在相互吸引嘛 N 级啊，那这就是什么呀 S 级 S 是不是啊？那这好办了，这样窝是不是啊？那就是这样啊，这样那就是电流是怎么走的呢？这样下来，这边上去，那这边什么级啊？正级。这边呢父亲，哎，哦，还是个选择题啊！看看，电源 I 端是正极，对吧？嗯。在电源外部，电流是从 I 流向 B 的 ，I 流向 B， 那 I 对了是不是？是。I 对了，看 B 了。嗯，这 B 肯定错了，是不是？电源 B 这一错了，那就选 I 呗，是不是？是。从外部从 I 流向 B。没问题啊，选 A。好，选 A。好，第四考点啊。通电螺旋管与条形磁铁相互吸引的是，哎，老一套是不是啊？这是 N， 这是 S， 那看看这什么就行了。来，这握一下。这是 N， 这是 S， 是不是啊？再看这个。哦，这个就不一样了，这个这这样走，那下来这这样走，咦，这俩一样的？哦，那小磁体的 N 级，哦，这是 S， 这也是 N 是不是啊？嗯。那这样不就吸引吗？是。是不是啊？嗯。这是 N， 这是 S， 那你选那你选 B 呗。嗯。这是不是多选的？看这个了。哦，这讨厌的电源跑这边来了是不是啊？是。那就这样，那这是 N， 这是 S， 这就错了。就这样，这样。那这个排斥，这个排斥，这个排斥，这个吸引是单向阿 B 是不是？是。好，阿 B。简单之简单啊。第七题，在图中所示的通电螺旋管周围放着能够自由转动的小磁针 ，I、B、C、D 这么多呀。图中此时正确的是，这不还找方向吗？是不是啊？就是这样走，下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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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是这样握呗，是不是？嗯。这样握，那这边是 N 级，这边是 S 级，是不是啊？那磁感线是从 N 级回到 S 级，这样，这样，啊，那。黑端表示 N 级是不是啊？那这个不对了吗？
哎，这正确的，我怎么怎么好多对的？是不是？你这个也对了吧？对啊。这个也对了。这个也对了。这个错了，是不是？嗯。就这个错了，是不是？是。那这些他想让咱们选错的吧？还是杜老师把方向给标反了？再看一遍了。电流这么走，什么上来就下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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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这么握。这边是正 N 级，这边 S 级 ，N 指向 S，N 指向 S， 没错呀，是不是？嗯。那就是这是 N 的话，你这黑的是 N， 这是对的，指向这边这是对的 ，N 指向它对的，就这个错了呗，是不是啊？是啊。那就多选了呗 ，A、B 什么 ？C， 你多选，多选啊！那让咱们选错是单选，是不是啊？嗯。你得选 D， 是不是啊？哎，讲这种题目太不过瘾了，你知道吧？没有那个电学计算器过瘾啊！同学凑着凑合听啊。将图中的电磁铁连入到你设计电路图中啊，要求电路能改变电磁铁磁性的强弱，这太容易了。电磁铁磁性强弱是跟线圈的多少有关系，还跟什么的大小有关系来着？电流的。电流大小是不是啊？嗯。那你怎么改变电流大小啊？滑动。变阻器。变阻器是不是啊？嗯。哎。但是轻轻砸住你不能改变的，人家绕好你不能揪点下来吧？啊，那就改变电流大小就行了啊。哎呦，盒里面没有电源呢，加个电源。就行了。使小哦，这个电源还不能随便弄。小磁铁静止的必须是这样，这边是 N 级，那这边这头应该什么级啊？这个是 N 级，那应该是。这样握是不是啊？嗯。这样握电流应该是这样走的。哦。那电流是这样走的。那这边应该什么解？正解。哦，如果他弄错了，咱不能小看他，要不小心该被他们骗了啊。那应该这样啊，这边是正的啊，这边是负的，因为电流必须这么走。过来的，没问题啊。还有没有了？好，没了，到第九题了啊，我擦了。第九题，小华同学在做探究电磁铁的实验中，使用两个相同的大铁钉，制成了，下来说话是正确的事。要是电磁铁磁性增强，应该变成花片向右滑动。这向右滑电阻变什么呀？变小。右。哦，变大。变大是不是啊？哦。哎，这上课迟到反应还不错，这不能啊。变大电阻变大，电流呢？变小。那电流变小，磁性呢？那实在错了是不是啊？嗯。选 B 啊，电磁铁能吸引大头扔的越多，表明它磁性越强。哎，这 B 是对的，是不是啊？嗯。大头越多，哎，怎么这跟铁好没什么关系？来看这个 C， 电磁铁 B 磁性较强，所以通过它电流较大，这肯定错了吧？它们俩实现什么联呢？串联。串联它们电流有什么关系啊？相等。相等的是不是啊？嗯。哎，但是 B 的磁性较强这句话应该没错吧？嗯。因为它的线圈。杂数多是不是啊？哎，但杂那强是因为杂数多造成的啊。D， 上部靠近的话会相互吸引。哎，老天哪，上部靠近，那你看看它是这么绕的，过来，这么走，上面什么级啊 ？N 级。N 级，它这个是弄得不太好了啊，下面这样过来的，那从那边过去以后过来。上面什么级啊？哎，这两声道碰一块，实际上是怎么在块干嘛呀？排斥。排斥是不是啊？嗯。那这是不是也错了？嗯。就一个 B 是吧？是。一个 B 啊，选 B。第十题啊，如图是一组同学设计的研究电磁铁磁性的实验论证，改变形成电流大小可以通过移动滑动变阻器来实现的，是不是啊？是。哎，要判断电磁铁磁性角的，可以观察什么？小铁钉的个数是不是啊？啊，人家大头针啊，铁钉也行。第哎到第十题第二问了啊，下表是该同学所做的实验，50杂100杂啊，电流不同，吸引大头针的数目啊，铁钉的数目，看他想问什么啊？比较1、2、3或4、5、6得到一个什么结论啊？
一二三应该是杂数一定的时候，电流越大，吸引大部分的数目越多，是不是啊？嗯。你不能这么写，你看，同志们啊，这么写啊，说杂数一定是电流越大，吸引大特征数目越多，这么写是不行的。咱们要探究的是磁性的强弱，是不是啊？是啊。大特征的数目只是来反映了什么？磁性强弱。磁性强弱了，所以这时候你应该把它的磁性强弱给说出来。所以标准答应该这样说啊：杂数一定是电流越大，磁性越强。这个磁性越强是通过吸引大特征数目看出来的啊，应该写磁性越强啊。好了，比较一和四，二和五，看一和四吧。一和四是什么相同啊？电流相同。这先前杂数不同是不是啊？嗯。杂数越多，吸引大特征的个数呢？越多。所以咱们应该怎么说呀？嗯，杂数，电流一定是杂数越多，磁性越强。哎，磁性越强，你不要说吸引大特征个数目越多，那是现象，现象背后反映的物理原理咱们要说出来啊。第三，在与同学交流讨论的时候，另一组的一个同学提出一个问题：当线圈中的电流和杂数一定是电磁线还是线圈的铁芯大小有关系？你的猜想是，那有没有关系啊？刚才做上课前已经提到，已经复习到了，是有关系的，是不是？嗯。肯定有关系啊，这个铁芯大小有关系啊。那如果你要不相信的话，咱们怎么样呀？用大小不同的两根铁芯验证一下，是不是？是。但你得控制什么？对，就是你用大铁芯跟小铁芯的时候，你选的杂数是两次杂数的一样的，电流大小呢？一样。也一样是不是啊？嗯、就看看大铁芯吸引大特征的数目跟小铁芯吸引的数目是不是一样的？肯定不一样的，肯定大铁芯吸引的多啊。好了，那就是咱们的方法啊。好了，电磁继电器看咱们的十一题啊。图所示是恒温箱的简易电路图，工作原理接通工作电路后。电磁加热，这看着图看好舒服点啊，啊，这个电磁加热，不，这电磁在这地方是不是啊？电磁加热啊，哎，这到哪了？当箱内温度达到温度计磁热温的控制电路的接通，电磁铁有磁性，磁铁被吸下来，控制电路会怎么样？哦，那当温度达到一定程度的时候。这就水已经上去了，是不是啊？水要升上去的话，跟这个金属丝连接以后，现在这边就是通路了，是不是啊？嗯。通路的话，那这电磁铁里面就有什么了？有电流。有电流就有什么性了？磁性。有磁性是不是啊？嗯、有磁性的话，这地方这块是不？这地方实际上它写的现在没有画出来，是不是啊？而且这个意思，就这块地方是铁，是不是啊？是啊。那就把它给吸怎么样呀？吸下来了，是不是啊？嗯、那这块是不是也就下来了？那这块下来的这两点之间是不是就连不上了？是啊。那这边的是工作电路，那这地方就断开了。嗯。那它还工不工作了？不工作。就不工作了，是不是啊？嗯、啊，看看啊，那弦铁被吸下的时候，工作电路就怎么样呀？断开。断开是不是、啊？嗯。那电磁就停止加热了啊。当箱内温度低于金属丝的所指的温度时，控制电路断开，弦铁被啊，哎，啊，如果你这地方断开的话。温度降低的地方断开了，那这里有没有磁性了？没有。没有磁性的话，这地方不吸它的弹簧怎么样？就把它给拉怎么样？弹上去。拉弹上去了是不是啊、嗯？啊，那拉弹上去的话，碰到这两个点的话，这边是不是又连通了又工作了？是。啊，看怎么说啊？来，怎么说啊？控制电路断开，弦铁被弹簧怎么样？拉起是不是啊？嗯、这样说拉起就行啊，或者弹起也行啊。然后控制电路再次工作啊，然后电热丝。加热，从而保持恒温箱温度恒定啊，这么说就行了啊。好，十二题。小明去超市，走到电梯前，发现电梯运动较慢。当他站在电梯上时，又快了起来。小明根据所学的知识画出，哎，是好，咱们电超市里面是有那个电梯，就是当好长时间没人的时候啊，那电梯是就不转了，是不是啊？是啊。人往上一站怎么样呀？又转了，是不是啊？嗯、非常好，省电。怎么能做到这点呢？物理能帮他搞定这个啊，看看怎么弄的啊。就是小明分析啊，当人站在电梯上，压敏电阻的阻值减少，哦，这个电阻是压敏电阻呗，就是你人站上去的话，你使劲压它的话，它电阻值就会应该是变什么呀？变小。变小是不是啊？那电阻值变小，电流就会变。变大。电流要是变大的话，这里面的磁性就变什么呀？
声音变强是不是啊？声音变强了就把它给怎么样？吸上来，吸下来呀、啊？吸下来是不是啊？那吸下来的话，这个东西是不是就是下来了？下来是不是就跟二接触了？那这边断开是不是？这边跟二接触的话，那电流是不是就这么走了？电容器怎么样？就工作了是不是？嗯。哎，好，那应该是阻值减小，电流变大，电磁体的磁性变强，衔接与触点二相连是不是啊？电容器转速就变大是不是啊？哎，你要是搁上面的，上面经常有个电阻，这个电容器转速就什么呀？啊，转速就慢是不是啊？因为它电流小嘛，啊，有电阻电流就小了啊。好，哦，咱们第三块是安全用电，啊，安全用电，看咱们十三题啊，十三题，将图所示的元件连接成符号，哎，哦，好简单，这会啊，这三孔插座是不是啊？是。三孔插座的话，左孔接什么线知道吗？不知道，左边接零线，右边呢？上面呢？地线，左邻右火，上及地嘛，啊，这是规矩啊。左邻，邻在这，右火在这，上及地，这就行了。嗯。啊，然后你这是个开关，控制这个灯是不是啊？啊，那这个电流是先进灯后进开关，还是先进开关后进灯呢？是先进开关再进灯啊，那就是说这个就跟火线相连就行了是不是、啊、电流是这么进，先进开关，然后呢再进灯，从灯出来以后呢再接零线就行了啊。这保证什么呢？保证就是说你比如说万一哪些灯头坏了，灯头坏的话我这就换灯头是不是、啊、那我这边开关断开的话，那它跟火线连不连上了？不连上了是不是啊？那这时候这它是安全的，能换灯泡啊。所以你假想，如果这边要是不是开关，如果开关是搁这边的话啊，这开关断开的话，灯亮不亮？不亮是不是啊？那你能赶来换点灯头吗？你一摸的话，它这边跟火线怎么样呀、啊？连着。然后你一碰的话，你利用你人体作为导体，增电流流向大地，把你给电着了，多危险呢！所以开关一定搁这边啊。从安全用电的角度来说，电流一定是先进开关后进灯，但是从理论的角度来说的，放哪边都一样啊。理论来说哪边都能控制啊，但从安全用电的角度的话，必须放这边，放火线这边。我不擦黑板了，先休息休息啊，休息休息。